卧槽，长孙皇后和李丽质怎么来了？难不成李二真的中招了？还有那老头魏毛一直看着本家。见过皇后娘娘，丽质表姐。雪雁无需多礼，我来是找你的夫君的。本宫虽久居后宫，早就听闻虾县伯学识渊博，有惊天伟地之才，今日一见，果然名不虚传。皇后娘娘过奖，无事不登三宝殿，能让长孙皇后亲自来找本家，肯定是有什么大事。以往都是李二这货来烦本家，今日却换成了长孙皇后，大概是李二也感染了流感了。至于为什么会知道本家能够救治流感，不用说，肯定就是便宜岳父把本家给卖了。皇后娘娘前来，难不成是陛下病了？正是，不过虾仁你远在东平王府，是怎么知晓陛下患病了？前些日我见陛下有些咳嗽，咳嗽声有些奇怪，所以才会猜测陛下患病了。陛下是否昏迷不醒，浑身滚烫，面色苍白，嘴唇漆黑，呼吸不畅？什么？光从咳嗽就能猜测出李二患病呢？通常而言，如果有人轻微咳嗽，是不会引起别人注意的。就算是医术精湛的医师，不可能通过咳嗽就判断出对方是否患病。可虾仁不但通过咳嗽判断出李二患病，而且还准确地说出了李二的症状，一丝不差，就像是亲眼见过一般。这是要何等医术，方才能做到如此地步？不错，陛下症状的确如你所说，不过多亏了你的药，陛下此刻转危为安，已经没有什么危险。我的药，本家什么时候给李二药了？行吧，肯定就是李二患病，正巧李道宗知道了这件事，然后把自己给李道宗的阿莫西林胶囊给李二服用了。不过那些阿莫西林胶囊足够李二服用了。长孙皇后也说李二转危为安，那还来找本家个鸡毛啊！相信你也不解为何本宫会亲自来找你，而不是陛下前来是吧？如今长安城内不少百姓都感染了此病，但朝中太医不但束手无策，无能为力，甚至连病情都尚未弄懂，恐怕这样下去会导致大批百姓感染身亡。哈哈，就这件事啊，娘娘区区流感而已，不必担忧。虾公子，流感便是这次长安城怪病的名字吗？不错，这流感便是这次长安内爆发的怪病。流感源自风寒，但并不等同于风寒，其严重程度、传染程度远远超过风寒。如果救治不及时，患者不出半月便会身亡，堪比瘟疫。虾仁竟然能有如此医术，只要虾仁出手，肯定能够阻止这场怪病的爆发。流感只要及时预防和救治，就不必担心。我已将预防和救治的方法写在这上面了。本来打算等岳父大人回府后，让岳父大人转交给陛下。正巧皇后娘娘您大驾我东平王府，倒是省了不少事。本来还以为要大费唇舌劝说一番虾仁，没想到虾仁连方法都准备好了。之前本宫所有对虾仁的印象，皆是来自陛下的口述，一直认为虾仁乃性格狂傲之人，但今日一见，却并没有看到虾仁的半点狂傲，相反温润如玉，气定神闲，谦谦君子莫过如此。看来之前虾仁会对陛下如此倨傲，恐怕还是因为心中芥蒂婚约一事，不过这也很正常。这虾仁年纪轻轻，正是意气风发的年纪，突然被人悔婚，还被无情的讥讽一番，换作是谁都会在心里埋下怨恨。好在陛下及时向家人低头道歉了，如果因为悔婚一事失去虾仁相助，便是我大唐最大的损失。这一次怪病爆发，若没有虾仁，别说陛下，便是整个长安恐怕都得完蛋。虾仁本宫替长安百姓感谢你。皇后娘娘说的哪里话，臣身为长安县令，自当要为长安百姓出一份力。呵呵，李二啊李二，你老婆比你强的可不止一星半点啊。孙老，您老看看虾仁所写的册子，如有疑惑，您可以当场向虾仁提问。虾大人的册中所写的预防和救治流感的方法十分详细，每一步都具体的标注，这些预防和救治之法更是贫道闻所未闻，见所未见，瞬间便打开了贫道的思想大门。尤其是治疗之法，虽然贫道不懂得为什么要这么做，不懂其中的原理，可只要按照上面的方法去做，那么肯定研制出今日救治陛下的药物，长安城百姓的病情也就不用担心。贫道本来以为只生一道，只能止步于此，却没想到在古稀之年还能看见更加高深的医道，贫道死而无憾。靠，这老头这么激动干嘛？不就是一些预防和救治流感的方法吗？有必要这么激动吗？算了，反正这方法本家也给出去了，老老实实执行，长安城肯定没事。
本虾也乐得自在。虾公子，请问这救治方法基于什么原理？这么的老头，你礼貌吗？本虾把这玩意写出来，只是不希望长安城变成鬼城罢了。你好好执行就是了，怎么还刨根问底的？这里面牵扯到的医学知识甚广，就算是本虾讲上几天几夜，您也未必听得懂。如今长安城百姓感染流感者众多，时间紧迫，要抓紧时间预防和救治。至于原理，日后再问不迟。虾大人说的极是老朽心急，救治长安百姓才是当务之急。